亲爱的父神，赞美你，你是圣洁的神，求你保护我亲爱的孩子，在这充满情欲试探的世代，求你为他设立保护的围墙，保守他的心怀意念，使他远离试探，赐给他尊重自己与他人的身体，持守圣洁的态度，并有说不的勇气与智慧。谢谢主，奉主耶稣得胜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感谢您的聆听与观看，按赞是您对频道的肯定，分享是您对福音的参与。欢迎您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上帝的话语或您生命的见证。愿上帝祝福您。